朋友们，你听这声音，太热闹了啊！相当的热闹，朋友们，满满的过年味儿。今天来到陕北啊，路过这个地方，这个过年了，能少了我吗？一会儿你看我怎么的啊！我上去我高低给他来一段。走吧，咱们看看去。走走走走。你看看这么多的老百姓，哈哈，都期待着呢。一会儿我上去，我指定我得炸个场，我得炸个场。哎，别到一会儿炸不起来怎么办？我们的大网红葛王先生。让我们感受一下陕北老百姓的特有的热情。好，谢谢，感谢大家支持啊！信不信？都不信？你信不信？我上面把这个母鸡怎么走路，怎么叫的，它怎么从鸡圈里出来，我都能给你学得像。啊！想听的来点掌声鼓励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他早上起来录，啊。母鸡，母鸡还是公鸡？挺想开呀。哎，有时候他走着走着来一个金鸡独立，是不是？谁家养这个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是不是有他走的这个鸡腿啊抬起来了？是。哎，抬起来他可能在思考，我怎么能来到节目现场？反正别着急啊，那腿。你们打一笑。我的意思就是下不下，朋友们？下不下蛋？下不下？下。声音在哪里？下。哎，这回不下不行了啊！这么多人看你们不下，哎，你们看我下不下蛋？下不下？下鼓掌来！哎，这回得下了，朋友们，不下蛋不行了啊！鸡蛋。饿了，饿了。说这边供上一下了，挤爆了。咱们在外工作的这个游子们要回家过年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他们回家怎么来呀？坐火车是吧？哎，对了，下面呢我就学学咱们这个绿皮火车。哎，这个在上个世纪70年代、80年代、90年代末，在咱们国家这个铁路上跑的是绿皮火车，你们想不想听？想。来，想听是吧？来，音响师把空调打开了，可以了。走火车这个站台，对不对？它有个安全员。哎，有的旅客他老想看看，哎，老想看那个铁轨，这个安全员说话了。
证书火车要鸣笛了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激动了。银川车站到了，谢谢啊！作为一个演员，不能老给老百姓要掌声，好吧？咱到家了，过年要置办年货了吧？要赶大集了吧？对，是不是得有锣鼓队？有。咱们迎接咱们宜川的父老亲到家之后，要锣鼓队欢迎他们，欢迎他们回家。我们欢庆的锣鼓敲起来了，来，掌声响起来，欢迎他们回家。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，我有个我们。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咱们现场以及身边的朋友们，2026年马到成都。
行了。